一到节假日啊，我的后台就被妈妈们的消息给轰炸了，好多人呢都在问孩子咳嗽了怎么办。仔细一看才发现好多妈妈一听到娃咳嗽呀就慌得不行了，恨不得马上用止咳药去镇压，比看到洪水猛兽还要紧张。其实大家别慌，咳嗽呀不是坏事儿，而是身体呢在求救。你想咱们的身体呢就像一个小卫士，咳嗽呢就像是卫士在用力的拍打房门，把藏在里面的寒气、湿气、小垃圾都往外赶。如果孩子能咳出来，说明身体还是有力气去战斗的，这反而是好事儿，对吧？所以呢，遇到娃咳嗽咱们第一步不是着急的吃药，而是先想一想最近有没有吃错东西呢？记住肉、蛋、奶、冰激凌、水果、零食这些生冷的东西先给娃停一停。为啥呀？老祖宗早就说过脾生痰，肺储痰。脾胃要是吃了太多难消化的东西呢，就像厨房堵了下水道，会生成好多的痰湿，这些痰湿呢跑到肺里面，可不就咳嗽了吗？所以呢，只要咱们把脾胃照顾好，切断这个痰湿的生产线，咳嗽自然就少了。除了忌口呢，再试试我经常说的小方法，比如每天给娃揉揉肚子呀，消消积食，捏捏后背，提升阳气，或者呢用掌心搓热肺腧穴，帮娃把背里的小垃圾给清一清，好多娃的咳嗽就慢慢好了。养娃呢就像是种小树苗，别着急着拔苗助长，顺着身体的规律来，比啥都强。你们还有什么咳嗽时用的好方法？欢迎在评论区聊一聊。